就这一个月饼，你老切它干啥呀？你还没吃过我们南方月饼，这皮和馅很油的，我一吃也就吃半个，你估计你连半个都吃不了。不是你就这小玩意儿咋就吃不了了？你这，我看它能油到哪去？两眼一睁就是吃，这吃着也不腻啊。头回吃你们南方凉人馅月饼，那也挺香。不真不腻吗？我得再给你拿两个。我祝炫。残渣也不浪费。我发现我家那头月饼挡硬，你们这边月饼是真软乎啊，但是都不咋腻呀。你是不是味觉失灵了？那这两个呢？吃个光是五颜县。哟，你这还双黄的呢？那我还是给你泡个茶吧，你这看我头皮发麻。你要茶干啥？你说这凉馅儿好吃是好吃，就是有点糊嘴。你给我倒点水也行。行，又开始猛吃，就这水炫完了第5个，都吃完了。这么甜的东西，你一下子吃那么多不腻吗？没感觉啊，这不小零食吗？就有点噎挺呗。我冰箱里还有一块，那一块你要能吃完，我就算你真的牛。你新买的冰箱啊？这是我新换的东芝黑钻石冰箱。黑色镜面面板，高端奢华，462升超大容量，精细化分储，近期要吃的肉类海鲜放在速冷冰鲜区，保持微冻状态，锁鲜提鲜。中置果蔬室配备了雾化保鲜科技，保持恒温高湿环境，下方垃圾处理口不用弯腰就能拉开，清扫更便捷。60分钟急速制冰，随取随用，体积小不占地方，还是 iTouch 电动门，触碰使用更便捷。这冰箱整的挺高级啊！赶紧吃，我看你怎么把这个吃完。不是你这一盒里就一块月饼啊？不是我以为这一盒呢，这一块这比我2盘都大了，这玩意儿咋吃啊？这么大？刚才不还说它是小零食吗？快吃吧，这还是你最爱吃的5仁馅儿的。哟，吃不下了呀！我要不是前面吃那5块小月饼，你这我肯定能吃完。哎呀，算了吧，这又不是给一个人吃的，你别给吃嘎喽。还在努力。不都说你们南方吃的东西小吗？这月饼咋这老大呀？谁说的？我们大的东西多着呢，这么大汤圆，这么大汤包，多了去了。